记者吴婉婷综合报道，前莱美合唱团41岁成员尔比某 B 与荷兰舞者格萨尔所生的大女儿菲尼克斯今年已19岁。近来有外媒爆料，亭亭玉立的菲尼克斯与男同学维托谈起恋爱，而对方来头不小，被其底家世背景雄厚。男方日前更驾驶价值上千万元的超跑载他出席高中毕业舞会。据外媒报道，菲尼克斯的男友家底丰厚，其家人于10年前开设微型软件公司，后来以超过350亿台币的金额出售公司，而有机会当亿万小开韵母的 D2B 似乎对女儿的男友颇为满意。他也在 IG 贴女儿与男友出席毕业舞会前的合照，认证两人恋情。妹儿弟又和爱女菲尼克斯翻摄自网路，妹儿弟贴出女儿与男友合照，男方驾驶价值上千万元的超跑接送女儿，翻摄自 IG。